都说跟着德爷混3天饿9顿，但本期德爷的伙食简直不要太丰盛，不仅吃上了清甜爽口的雨林黄瓜，喝着82年的阿萨姆奶茶，还嚼着劲道巴适的麻辣鱼仔，最后再搭配上一锅粉香蕉做的剁椒鱼头，好端端的荒野求生硬是过成了带薪度假。本期德爷来到了巴拿马的达里恩沼泽，这里超160公里的热带雨林，不仅有着各种致命动物，还有神出鬼没的面粉商人，是全球知名的人类禁区。然而本期德爷却要向他发起挑战，搭乘着摄制组的核动力快艇，德爷迅速抵达出生地，不带食物，不带求生工具，甚至不带头发。德爷要在10天内抵达30公里外的小村庄，在出发之前，先根据头顶的太阳简单辨别一下方向，然后沿着沙滩搜寻点可利用物资。这种浮木用来当工钻再合适不过了，而干燥的棕榈树皮则是很好的引火材料。不仅如此，德爷还发现了一把锋利的打野刀，没想到开局就这么顺利。接着顺着一条河道前进，这里不但太阳晒不到头发，而且渴了还能直接蹲。就这样沿着河道走了3个多小时，原本平坦的路线突然变得崎岖起来，加上现在天色已经渐渐变暗，德爷只好先找地搭建庇护所。他在河边找到一块空地，今晚就先在这里凑合一晚。时间来到第2天，补充完水分的德爷继续进发，走着走着，眼前突然出现一座瀑布，他不想浪费宝贵的卡路里爬上去，于是德爷打算沿着旁边的陡坡前进。可这样就出现了一个问题，他越往上爬离河流越远，直到最后完全听不到水流的声音，而且在这种环境下艰苦跋涉，人体每小时会消耗1升水。很快德爷就感到口干舌燥，这可把他急坏了，于是便做出来一个错误的决定，他朝着山顶一路狂奔。然而随着不断的往上爬，他感到四肢越来越乏力，如果再喝不到水，很可能会有中暑的风险。强撑着身体继续前进，就在这时，前方终于出现一道亮光，赶忙爬上山顶观察。德爷终于发现了远处的湖泊，有了方向的德爷继续前进，一路上他时刻留意周围的情况，希望能找到一条小细节口可制剂。就这样又跋涉了半个多小时，德爷发现了一棵不知名的果树，结出来的果实看起来水分十足，虽然不知道吃起来是否安全，但德爷还是直接塞进了嘴里。没想到吃起来味道还不赖，而且不像是有毒的样子。德爷一口气吃了10几根，既填饱了肚子，又缓解了脱水之急。稍微休息片刻，德爷继续往前进发。走了几个小时，周围的植被越来越茂密，原以为很快就能找到水源，没想到映入眼帘的是一条干涸的河床。不死心的德爷打算沿着河床前进，盼望着能找到几个小水坑。途中德爷遇到几根水藤，根据自己多年的野外求生经验，里面应该会有干净的水滴。然而他用砍刀砍了大半天，里面露出来的纤维却都是干的。没办法，德爷只好强忍着口渴继续前进。好在皇天不负有心人，德爷发现了一个清澈见底的小水潭，浑浊的清水呈现出浓郁的黄色。想来想去，他还是决定过滤一下，挖出一个10几厘米的深坑，泥土可以过滤掉水中的细菌。等待泥沙沉淀的时间，德爷来到附近搜寻装水的容器。这片区域经常有走私犯和面粉商人，不难找到他们留下来的垃圾。德爷找到了几个水瓶，返回水潭边，泥水已经变得清澈。德爷把瓶子装进水里，看这色泽和阿萨姆奶茶差不多，浅尝一口，味道好极了，简直和石膏水没两样。转眼时间来到第3天，德爷依旧在丛林里穿行，茂密的雨林让他速度始终提不起来。在这种地形行走，他还要时刻留意树上，因为你永远不知道下一秒遇到的是毒蛇还是辣条。提心吊胆跋涉了2个半小时，耳边终于传来水流的声音，走近一看，竟然是一条野生小溪，用不着过滤和煮沸，直接趴下蹲才能保证干净又卫生。接着扑进水里游了几圈放松心情。就在这时，德爷发现水里有不少鱼，眼看3天饿9顿的被动技能已经触发好几次，德爷决定抓几条尝尝鲜。不过眼下天色渐晚，只能明天再行动了。时间来到第4天，为了抓到水里的野鳟鱼，德爷打算用塑料瓶做个捕鱼陷阱，至于诱饵就从口粮里省出几只蚂蚁和蟋蟀，接着把陷阱布置在水里。等待的时间他也没闲着，抽出鞋子上面的鞋带，加工成一把公钻，拜火德又开始重操旧业。经过48分钟的疯狂摩擦，终于冒出来火星，接着放在火笼上哈上一口82年的仙气，熊熊烈焰成功引燃。接着去检查捕鱼陷阱，没想到收获还很丰富，一共抓到3只鱼仔，返回营地放在火上炭烤。10分钟后，里焦外嫩的大餐就做好了，一口下去嘎嘣脆，鸡肉味，蛋白质含量是牛肉的几10倍。吃饱喝足，美美睡了一觉。第5天，德爷收拾好行李继续出发，沿着河流前进了5个小时，携带的淡水只剩下一丢丢。又过去2个多小时，德爷的瓶子已经见底，现在的他已经处在脱水的边缘。此刻的他只想赶紧找到水源。好在关键时刻穿过雨林，眼前再次出现一条大河，二话不说躺在水里给身体降温。不仅如此，他还在岸边发现了人类活动的痕迹，而能在这种地方出现的，用脚趾头想都知道是面粉商人，但这并不重要，重要的是旁边还有个废弃的煮饭锅。跋涉了大半天，早已饿得饥肠辘辘，德爷打算做根捕鱼枪进行捕鱼，用刀削出一个捕鱼用的箭头，接着抽出背包上面的松紧带，结合在一起就做出来一个类似弹弓的装置。来到河里，德爷睁开眼睛，一连10几箭下去，还真抓到几只又大又小的野鳟鱼。
上岸后，他又发现了一棵香蕉树，上面结着一大串香蕉。没有合适的切割工具，德爷抡起沙包大的拳头撸树，对着树干打了一套组合拳，成功收获一大串香蕉。随后把它们切成厚厚的薄片，架在火堆上煮。没一会，一道剁椒鱼头就新鲜出炉了。德爷迫不及待尝上一口，鲜美的味道直冲天灵盖，蛋白质含量是牛肉的几10倍。吃饱喝足又安详了一晚。时间来到第6天，今天必须得加快进度了。出发前先补充好水分，接着又一头扎进树林。由于天空开始乌云密布，德爷很难用太阳辨别方向，他只能朝着有光亮的地方前进。就这样一连走了10几里，周围的植被比之前矮了不少。德爷进入了一片种植园，这意味着他终于能走出丛林了。果不其然，德爷透过树丛发现了一条河流，而终点正是在这条河的下端。就在这时，远处飘过来一条小船。德爷说了几句不标准的外地方言，也是成功的搭上了顺风车。到此，本期挑战也就圆满结束。